这个了。什么大众电影吗？我也收藏了很多。第一届，哎，看了吗？第一届电影金鸡奖啊！哎呦，第四届电影百花奖，我看看。这什么年代？1981年。《庐山恋》《小街》，哎呦，张宇火透了。这是罗生园的收藏，肯定有一个职工。哦，职工叫罗生园，可能他订购的。对，我也订啊，大众电影啊，读者文摘啊，《知音》，蔡锷、小凤仙的。一声声。如痴如诉，就是那个。就是说，这个精神食粮现在开始也可以自己花钱选择一些了。哎，外国电影《英俊少年》啊，《英俊少年》这个我有印象，有印象吧？金嗓子，他那个嗓子啊特别高。小小少年，没有烦恼，很烦恼。对对对。哎，《雨夜奇案》哇、哦，罗马尼亚的，郭振清、李香阳、那个松井、李香阳。双枪李向阳，董存瑞，为了新中国前进，王成英雄王成的妹妹，烽烟滚滚唱英雄，双手紧握爆破筒，爆破筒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到现在中央台播那个，就王成往下跳的时候哈，我都哭，每次都哭，这是童年的这种情节。哦，你看到这儿真是，全是历史啊，满满的，满满的都是我们过去的年代啊。哎，这退休，哦，这还你看，呀，从工作到退休了，其实也不错哈，管到退休，劳动防护用品领用凭证，退休，采油工，部门是采油二队。1969年发的，嗯，69年，这是我们见到最早的一个时间了。哎呀，我才2岁，还没。你看，连这个工作服啊，棉工鞋，对，单工鞋，夏天就是单工鞋，冬天就是棉工鞋，还有这个棉这个字儿，棉帽子吧，他写错字了，对，棉帽。水壶，连水壶都要发。雨衣、雨鞋、眼镜。天哪！眼镜，这都是集体的，都是集体的。